这一天，男子阿诺带着老婆到超市，和老婆在床上体液交换试了一下，这个床确实不错的。阿诺表示这个床我们要了，服务员见状也是很无奈的。阿诺这个人怎么评价呢？也不知道是愚蠢还是聪明，生了七八个孩子随便养养就行了，老婆出轨也无所谓的。可时常阿诺心目中最记挂的还是小时候在火车上走散的弟弟塞巴，一晃也20多年了，还是没有找到弟弟。阿诺经常和家人们说，弟弟总有一天会回来的。而另一边，塞巴其实已经加入了军情六处，成为了一个特工。启动隐形眼镜连接卫星后，后勤的小红再把信息传递过来，塞巴也清楚了，今天的任务就是逮住犯罪头领，逼问情报。通过吊绳到达头领的位置后，塞巴第一视角迅速处理了对方的安保力量，看到头领朝北去了，塞巴骑自行车奋力追赶。头领趁着埋伏的同伴牵制住塞巴，趁机乘车赶紧溜了。击倒对方的同伴之后，塞巴从桥头纵身一跃，掉到了头领的车上，在一个乱战模式打倒对方的手下，最终酿成车祸。塞巴就擒住了头领，给头领打了一个毒药威胁，头领就马上交代了情报。头领说，你们去找一个演员朗达乔治吧，这一切都跟他有关系的。后勤人员马上就查出来，这个叫朗达的女的是一个演员慈善家，后天会去参加世卫组织的一个宴会的。看来塞巴马不停蹄的也要赶去这个宴会了。我们再回到阿诺，在酒吧看到自己喜欢的球队进了决赛，阿诺兴奋的给大家表演了一个用屁股放烟花，伴着这种氛围一番折腾，烟花也算放成功了。这个时候一个哥们就找到阿诺说，我们找到你弟弟塞巴的消息了，在宴会上有个兄弟看到他了。听到这句话，阿诺瞬间感动的仿佛时间都静止了，想到小时候自己和弟弟塞巴许下诺言，要成为这个街区永远的兄弟啊。那次着阿诺就搞到了宴会的门票，想进去看看到底是不是自己失散的弟弟呢。宴会很快开始了，演员朗达发表了一番讲话之后，塞巴在上方一番观察马上就察觉到了下面的摄像机其实就是一把枪呀，有杀手要暗杀朗达的。就在塞巴想打烂摄像机阻挠的时候，阿诺背后一个拥抱，射出去的子弹瞬间打偏，打到了一个男孩肩膀身上，血再飙到一个男子的嘴里，后者迅速被感染了。转身一看，塞巴就问，你他妈谁啊？阿诺说，是我啊，我是你哥哥阿诺啊。塞巴口吐芬芳，您来的可真是时候，杀手又击毙了一个政客也就溜了。而这一切现场的警察看到后都甩锅到了塞巴身上，塞巴见状只能是逃跑了，阿诺喝着啤酒紧追不舍。眼见对方要追上来，凭借自己常年训练的经验，和哥哥告别后，塞巴就纵身一跃跳到地面。阿诺说，这次我不会丢下你的，也一个翻身跳了下来，直接就把塞巴的脚踝压断了。行吧，我动不了了。塞巴说，哥哥你得背我啊。阿诺一个翻身就把塞巴甩到了楼梯下面。而塞巴不紧不慢，别道歉啊，抓紧时间赶紧上车，我们要走了。进车子后，阿诺一个启动按钮，塞巴想阻止也晚了，车尾发射的炮弹直接把交警炸没了。眼见两边警察包围，阿诺驾车一个加速猛到，车速过快直接弹进了水里。没关系，这恰巧也是一个逃跑的机会，塞巴和哥哥游泳跑掉了。事后军情六处的主管也搞不懂到底什么状况，就调用顶级杀手要求把塞巴做掉。那后勤的小红和塞巴还是关系好的，小红就秘密联络塞巴，您得赶紧逃命了。塞巴说，小红，我是意外被陷害了，您得帮我的，麻烦找出今天现场的杀手，我就能洗白了。小红说，我想想办法吧，就挂了。阿诺再一个意外把追踪器打到了塞巴脖子里，阿诺说，没事的，往好了想，以后我不会和你走散了。塞巴说，可能要让你失望了，杀手要来追我，我得走了。那阿诺说，你跑去哪里呢？我家就是一个安全的地方呀，没有人知道的。塞巴一听，哎，有点道理，就跟着哥哥去了。来到家看到阿诺的老婆出轨，还有这么大一群孩子们，塞巴除了震惊就是无奈了。可不管怎么样，看到桌上哥哥几十年一直保留着自己的照片，塞巴回忆起和哥哥小时候一起玩耍的画面，内心多少还是有点感动的。之后阿诺把塞巴带到酒吧，虽然一进场塞巴本能的以为是威胁，开了几枪，原来是阿诺安排的球迷欢迎弟弟回家的仪式啊。阿诺就保证这里肯定是安全的，其实杀手看到酒吧上方显眼的欢迎标语，不用问已经找到这里了。塞巴很快也发现有威胁了，阿诺说，不用怕，我们街区的人很团结的。只见小朋友拿出溜溜蛋，先给了杀手一个猛击，再发号施令让同伴扔过来一个轮椅，就搞定了一个杀手。趁着这个缝隙，塞巴赶紧和哥哥枪战反击逃跑，但不慎塞巴肩膀中了一个毒镖。塞巴一看这个镖是有毒的呀，哥哥您得帮我把毒吸出来啊。阿诺自然是帮忙吸了，但是塞巴发现下面也中了一镖呀，这个位置吧，阿诺虽然愿意帮忙，但是开始没有很尽力的吸，
塞巴直接就晕了过去。但想想失散多年的弟弟终于找到了，牺牲一下又怎么样呢？阿诺用力一吸就拯救了弟弟。很快小红这边反馈了之前杀手的信息，杀手名叫卢卡申科，准备去南非和一个科学家有一个交易啊。那塞巴就带着阿诺来到了南非，小红在调查了杀手的踪迹，对方已经和科学家会面了，但是这个科学家的老婆珍妮非常的骚，爱出轨的。小红说我想好了，塞巴女扮成谢尔顿去色诱珍妮吧，看看他们在交易什么。就在塞巴打了药准备出发的时候，塞巴就发现药被阿诺装错了，打的是海洛因啊。听到塞巴迷迷糊糊的，小红接到信息之后，看来只能安排阿诺去色诱珍妮了。阿诺启动超级眼镜，连上卫星就出发了。哎，这样的一个调换反而摆脱了一个陷阱，因为到现场后啊，科学家察觉到老婆要被人干的时候，就带着手下围捕了阿诺。塞巴醒来后再赶到现场，就击毙对方，解救了阿诺。就在两人逼问珍妮你老公卖给杀手的是什么的时候，杀手和手下在远处扫射后再发射火箭炮把酒店轰了。阿诺塞巴翻滚后跑出来，眼见无路可去，阿诺说跟我来吧，我看过动物世界的。哎，阿诺直接带着塞巴从大象的屁股里钻进去，躲到了大象的身体里。这一招虽然躲避了杀手追踪，但发情的雄性大象一个进攻也是把两人在里面折腾得够呛啊。大象结束后本以为安全可以出来了，但后面十几头大象也发情，已经排好队了，看来两人今天要沉浸在一片白色的海洋里了。没关系，最终逃出来洗个澡也就干净了。两人交谈着结合信息，塞巴也想明白了，这帮人就是要去智利的世界杯总决赛现场搞一个爆炸的嘛。最后两人就偷渡赶到了智利最后的决战，也是很意外，没想到街区的球迷们也来到了比赛现场，这样很快就把位置暴露了呀。塞巴赶紧分开行动，可刚跑出来塞巴就碰到了杀手，反击中杀手一个连招就把塞巴打晕带走了。被吊起来后见到之前的演员朗达，原来这一切的幕后凶手就是朗达。朗达就透露也不用瞎猜了，我们不是搞什么爆炸的，我们是从科学家地方买的 RD-9 的超级病毒，今天世界杯人多嘛，病毒泄露之后感染大家，顺利的话会抹去地球上20亿的人口啊。那塞巴就反问为什么要这么干呢，朗达说还用问为什么吗，像你哥哥阿诺这种低端人口就是一个例子呀，阿诺瞎生孩子搞得地球乌烟瘴气的，地球资源是有限的，最多就容纳50亿人口好吗。而在外面的阿诺坐在地上边难过着，就看到了弟弟脖子上的定位信息，也是跟着来到地点想拯救弟弟。用事先准备的杯子击倒两个手下之后，阿诺自信出征要和杀手来一个单挑，杀手也是佩服阿诺的勇气，脱掉衣服露出自己明显的咪咪头之后，一个连招就打得阿诺找不着方向，被打得够惨，阿诺说您还是用枪击毙我吧。杀手再一个流畅的拳打脚踢把阿诺打倒在地后甩到了对面。哎，就是这么一个恰巧，阿诺摸到了杀手的枪，这样的话不但击毙了杀手，阿诺还找着位置击毙了几个手下，拯救了弟弟。两人最后开车赶到决赛现场，塞巴也联系上小红，麻烦赶紧查出病毒在哪里。这个缝隙两兄弟就启动眼镜，连上卫星进入战斗模式，追赶着把朗达逼到了球员通道，朗达也是召唤手下，自己还是要去启动病毒，塞巴就用喷水枪阻挠着对方。阿诺这边追击朗达也出了岔子，哎，这个时候街区的小鬼拿着溜溜弹意外现身，小鬼给了朗达一个重击后又发号施令让同伴用轮椅砸中了狙击手，可朗达这边还是启动了病毒的装置，这样也有个好处，病毒马上就暴露就是藏在烟花里的。听着小红这边科普，病毒在密闭的环境下才能完全消灭啊。阿诺做了一个艰难的抉择，找到烟花的位置，阿诺对弟弟说我得为社会做点贡献，我们下辈子见吧。只见阿诺用屁股盖住烟花要被冲上天，想用这一招锁住病毒同归于尽啊。可这个时候小红就说很抱歉阿诺，您旁边的烟花也是一个病毒啊，总共就这两个。但阿诺想了想，我靠，我就一个菊花怎么盖呢。哎，这个时候塞巴扶着烟花说没关系我还有一个，只见塞巴也脱掉裤子盖住了烟花，两人握紧双手直接被烟花冲上了天，好兄弟永远不分开。